这个吃掉的话，我奖励你8888。抽奖！吃货女友是种什么情况？发现一家牛窝骨挑战，刚好今天国际吃肉日。咋每天都是吃又益？你好，是不是有这个挑战？有的，牛窝骨啊，1分钟吃1个的话，然后3分钟吃3个的话是9800块钱。我挑战3个。目前还没有。那你给我挑战一下呗。牛窝骨紧接而至。啊！3、2、1，开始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周围人都被他的速度惊呆了。他吃肉有一手，感觉已经是在地了。看后面的大哥，还有2分40秒啊！仅仅只用了20米，马上开始了第二个的增速，速度是快的惊人。第二个也是将握住。看他小嘴巴吸溜的，满满的胶原蛋白。周围已经被都围起来。还有1分钟时间了。各种故事变成小花猫，这个吃完了。来，颁奖的是意想不到啊！奖金先收回去，我还要吃。我下次直接打电话给你。不是，我现在要吃。再给我安排800块钱的东西。800块钱的东西你是吃不完的，真的要吃啊？一个人吃，我一个人吃啊？真的还吃得下？真的。骨头我都要了啊！这1块钱给我，给我吧，才5斤嘛。吃怪我负责任了。牛肠给我一些吧。够吃了吧？不够。牛蹄几个？全部这一锅。不要，这里足足有4个哎。通通到碗里来吧。那你这样的话，我今天是早打烊了呀。都来。牛筋再给我来2根吧。啊，最起码1个月的伙食嘞。牛筋也不放过。来，小姑娘。你今天要是能把这个吃掉的话，我奖励你8888。你不信啊？对啊。你确定啊？这么多人听着的。证明。认真起手，先把肉扫率先做掉。大力士小姐继续登陆，今天属于他的全能量，组织也全部入位了。牛蹄重磅来袭，交给成为了每次的一起，直接让牛蹄都升华，掰开2半，左右手开弓是基本操作，这才是牛蹄的正确打开方式。放上变异之钻，那才是真正的味儿，吸溜的，连皮都已经煮烂糊了。另外一个再来木格一，这下看到我是一嘎整了，倒挂金钩吃法重出江湖，小肥蒜提个鲜，剩下1半到此已成艺术，骨头都要说反光了。这才是最终的牛肉盛宴，对着大蒜牛肉就是报警。大家纷纷拿出手机拍照，这轻轻一就化掉了，语重心长，跟美式烤肉有的一拼。放上配菜，吃都不吃蒜，下句你们接了。盖个小被，金翼膳食纤维含量超标，给大哥看笑了。这纤维整跟面条似的，紫苹果清口，再蘸上酱汁，焦香四溢。旁边站个小孩把你吃掉了。今天又自由了，大蒜又是灵魂，抱着脸好像饿虎扑似的。小点缀又来上，香迷糊了。本次刚好来开胃。还是一点的意犹未尽，最后再 DIY 一个牛肉消灭感应啊！实打实的吃完的。大哥有责服，香油是常驻嘉宾，已经对香油爱不释手。牛筋 Q 弹，入口有点胶黏黏的，胶原蛋白拉满了，这不是女人的美容院吗？1个月的洗脚钱没有了。牛肠经过战斗的洗礼，色香味俱全。再做个 SPA， 小味更加浓郁了，里面的油脂非常丰富。真想不到你的执行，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最后一个牛蹄必须好好招待，又是大满足的一天。老板吃不下了。这么多都吃完了，怎么可能最后一口都吃不完呢？是不是怕我每天在家太辛苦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给你多洗几次脚。小声一点，我老婆在。老板娘，还要去洗脚。最后一点也不浪费，吃饱了吗？饭饱。